闻大白话，那么这节我们带你聊一聊，在我们邻近的国家南韩，最近真的是多事的一个冬季啊，我们只能这么说，因为多事之秋，秋季已经过了，那么现在已经到了冬季，他们事情还是好多像是呢，我们先带你看政治的部分，差200公尺，南韩检方暂停居提尹锡悦，这个人墙对峙就已经来到了5.5个小时，而且还有民众袭枪，这场面一度是混乱。公调处的官员表示，相关的人员前进到距离官邸主建物已经到了200公尺的位置了，但是偏偏他们遇到了总统警卫处的200名官兵组成，大约是层层的人墙啊，还有10辆巴士跟小客车充当的路障，所以他们根本是无法再往前推进一步的。公调处表示，因为有民众携带枪械爆发零星冲突，让公调处他们现在觉得有一个安全的疑虑。那么现在向法院申请异议，鼓动铁粉来拼民调。尹锡悦在法律战跟群众牌2张牌是并用的。我们可以看到尹锡悦这边反驳公调处无权调查内乱罪，拘票就是侵害尹锡悦作为总统的权利。那么2号已经跟地院呢就公调处执行逮捕跟搜查申请异议，请求法院裁准不能让他来执行。一位亲尹锡悦的人士就说了，事实上宪法法院的审判往往受到国民舆论的影响。如果尹锡悦的民调持续上升，弹劾案是不可能不会成立哦。但是现在是不是要择日再战了？第一次逮捕尹锡悦没有成功，南韩公调处打算明天再闯一次官邸。他们决定呢，赶快在有效期限的6号之前，是不是有一波更新的动作呢？而我们带你看到现在的南韩国运似乎好像有一点点多事啊，怎么说呢？我们带你看到这个画面哦，在南韩的商场大楼现在是窜出了浓浓的黑烟，有150个人惊困在天台。最近看到南韩的新闻，不是跟飞机有关，就是重大的意外事件。这件事情发生在韩国基金道一栋8层楼的商业大楼，现场冒出骇人的浓烟，已经确定有240个人被消防员救出，70多个人已经自行疏散了。每隔几年为什么就爆灾难呢？为什么现在南韩的国运会是如此？有人就去想了，从济州空难，那么到萨满教跟民族性来做大揭秘，还记得吗？这个朴槿惠呢，她的闺蜜崔顺实，其实当时有个崔顺实事件呢，就是她身为她的密友，用萨满教的仪式来成为总统的巫师顾问，那么获得的权力跟地位，萨满教的影响力当时已经被认为渗透到政府高层，甚至是商业机构都可能受到这样子的信仰来做暗中操控。那么你可以看到南韩局势动荡，美国智库专家怎么讲？有利于北京的地缘政治发展。在这个小布希政府期间，曾经担任负责东亚跟太平洋事务的代理助理国务卿李维亚就说了，首尔当前政治混乱其实是有利于北京的。布鲁金斯学会韩朝的基金会主席他也认为，他说南韩的民主党可能会微调首尔跟北京华盛顿的立场，发现自己更不愿意被中国视为红线的政策，例如在台海危机当中支持台湾。北韩的官媒现在也在笑南韩陷入了一个政治瘫痪的乱局，而且在讲他们的政治动荡，就说了，这连这个遭国会弹劾的总统尹锡悦执行逮捕令都会陷入了一个瘫痪的乱局，所以现在北韩是不是也在紧紧的盯着南韩的局势呢？好，我们带你看到韩国的飞机最近真的是有很多的事情，包括了釜山航空现在起落架又有异常了，紧急重飞驾驶舱新魂。那么这是一架由香港飞往釜山的班机，到釜山机场的时候，机师发现，哇，这驾驶舱的仪表板确认起落架没有办法正常运作，被迫紧急重飞，在塔台航管人员目视无虞之后，才敢降落，有惊无险的化解这个灾难。而现在大家就在讨论了，是不是波音不安全？那空巴就有比较安全吗？西班牙的专家用数据来说话，你可以看到呢，在美国登机的飞机总数，波音飞机是空中巴士的4倍，但波音跟空中巴士每年因为机身系统故障而发生意外的次数，也都在这个表里面。他说，你可以看到数据里面说，波音的生产地美国境内的航班数量比起空中巴士多了3到4倍，而每年在高达600万航班的美国境内，波音发生的这个故障意外大概是2到6次，空中巴士大概是0到1次。这个跟波音飞机数量多有关系啦，但是如果以每1000架次发生机体故障意外的比例来看，疫情前空中巴士的故障比率反而是比波音来得高哦。但这3年来，波音发生的
故障比率好像是越来越多了。现在随着事故频频发生，波音公司现在也要公布最新的安全与质量计划。那么现在波音公司宣布了，将开始实施10多项新的质量控制检查，用来应对近期波音飞机的事故频发而造成的公众质疑。有人就说了，这么做真的有办法救回这波音公司的形象吗？我们先来请教一下彬哥，你怎么看这尹锡悦现在的攻势？他现在就是管他3721的，就想尽各种办法，想要保住自己的地位跟政治生命。虽然我们觉得这样做只会造成南韩更进一步的混乱，可是尹锡悦显然不在乎，他已经完全不管这个国家未来死活，他只在乎他自己个人。那这样搞下去，我觉得更奇怪的一个现象就是，其实，在南韩境内已经有好几家民调公司做出了民调显示，尹锡悦的民调在回升当中，这个是非常诡异。甚至有一个说他现在民调支持度已经上升到30%，这个。南韩这个民族性还是真的是蛮特别的，可能很多人真的已经开始被渲染，觉得说尹锡悦现在是受到迫害、受到压力，所以产生了同情心，反而觉得开始支持他。所以随着尹锡悦的支持度越来越高的话，那他的动作就会越来越大，他会更进一步的想要去煽动群众，想要去跟整个南韩的宪政体系来做对抗。所以我觉得这个是非常糟糕的一个发展。可是没办法，尹锡悦就决定这样做。他这个时间拖得越长，南韩的动乱就会越大，经济当然什么都起不来。那南韩最近又发生了一连串，包括飞机啊，包括这些相关的火灾啊这些事故。那中央政府已经混乱成这样，那你觉得这些事故能够获得妥善的处理吗？恐怕也非常困难。所以我觉得这个对整个南韩的百姓来讲，当然是非常不幸的。那我们也很讶异的看到，就是已经21世纪了。韩国的上层好像被很多宗教信仰所操纵，之前的朴槿惠就是这个样，对啊，然后现在的尹锡悦，你看他的事情一出来之后，才发觉他身边围绕了一大堆大师高僧，这什么东西，什么萨满教的巫师，什么一大堆全部都出来了。那到底韩国不是一个很先进的国家吗？怎么到现在高层人士还这么相信这些奇怪的事情？这也是让我们觉得很不可解。实际上，宗教力量在韩国是非常强大，这也是蛮特别的一点。宗教力量在台湾也很强大，但是你说台湾的宗教力量会影响到政治吗？其实好像不太容易。对，可是，在南韩它确实会影响到政治，已经好几任总统的作为都已经反映了这一点，所以我觉得这也是南韩非常奇特的地方。但是我必须说，你说现在南韩政治的乱局有利于北京。我觉得这种解读就是完全站在西方的立场去讲。实际上，南韩的乱局是不利于美国，是没错。不利于美国就有利于北京吗？未必。你觉得北京真的希望看到南韩混乱吗？我觉得也不见得希望，对不对？南韩混乱到底对北京有什么好处？我也看不出来有什么好处啊。所以这显然是一种西方观点的解读。然后他认为说，南韩民主党会微调他的政策。其实当然会微调啊，因为尹锡悦过去采取的政策是完全导向美国嘛。那任何一个接班人把这个政策调回来，不是很正常的吗？你完全导向美国才是错误的政策嘛。所以我觉得这些都是非常偏颇的言论。那我们来请教一下杨老师，您又是怎么看呢？尹锡悦现在在等待，就是宪法法庭受到民意的影响之后呢，能够去做出对他有利的判决。我觉得他还在做梦，因为国会已经把你弹劾，现在超过70%的民众认为你应该下台。那事实上，他就号召他的始终的支持者，第一个来阻止这一次公调会跟警方对他的逮捕行为，因为3次传唤都不来，所以到法院，法院同意给予拘捕令，结果做了2次都不成功，那就看明天。你觉得明天会成功吗？我个人觉得可能很困难，因为公调处可能不希望用大量的警力，然后呢产生的冲突，在民众当中有人带有枪械，然后呢在整个韩国总统府的警卫队又完全效忠尹锡悦，所以他们就用这种方式在拖。为什么呢？因为到了14号下个礼拜，宪法法庭就会开始做第1次的这个辩论，16号做第2次，所以等待那个时候宪法法庭启动之后呢，大概1到2个月，
大概过去的经验是如此。韩国的宪法法庭弹劾这个韩国的总统经验蛮多的哈，所以呢，1到2个月这个过程当中，尹锡悦的希望他能够继续待在他的总统府里面，等待宪法法庭的结果。我觉得这是最有可能的结果了。但我认为宪法法庭最后还是会判尹锡悦就是弹劾下台。那现在的关键是哈，其实我看到美国已经有一些文章哦，不像是这些我们有一些这个中文的媒体或找到一些西方的人认为说啊，如果李在明上来应该会亲中或者是反美，这个完全是一种错误的认知。那是因为尹锡悦他太倾向美国，而拜登其实又抱着他把他当做一个棋子来去牵制，不只是朝鲜、北韩呢，其实是牵制中国，然后把美日韩这3国绑在一起，也让美国驻韩国的军队加强跟韩国之间的联系以及相互的通报，甚至让核子动力潜舰2次前往釜山港，结果被尹锡悦背叛了。尹锡悦搞戒严，你知道在10月初的时候，尹锡悦要他的国防部长要求韩国的军队对北韩的空飘气球这个射击下来，然后呢制造混乱，所以呢才可以推动戒严令。这样的一个动作，难道不会去把美国的驻韩美军置于危险之地吗？当然会啊。那同时你在做戒严，你宣布戒严，你动用军队，这个军队这个本来应该控制在美国跟韩国的共同的管理之下，动用军队到国会去。据美方的这个解释，我看的文章说，美国的军队完全都不知道。这个我是画一个问号了哈。但是呢，他知道他也拦阻不下来，所以美方现在觉得说，驻韩美军的意义其实已经被判了，然后它的意义不再像是过去一样那么重要，因为关键是北韩它现在拥有核子武器，你也已经完全没有办法去靠驻韩美军的地面部队来去做威慑吓阻了。所以我觉得川普上来之后不只是说现在只是要韩国要付更多的军费，甚至会整个调整这28500名的人数，驻韩美军的人数跟他的任务。那将来驻韩美军的整个这个韩美的军事联盟可能都会受到影响。那我们来请教一下厉将军，因为刚刚有讲到说，在韩国有很多的政治高层都跟宗教信仰有关系。那么最近有人就讲说了，南韩最近的国运好像越好像有点走下坡，您怎么看？有一年这个韩国有一个军官那跟我一起在受训，我们一起受训了1年。对，在国防大学这个三军大学，他一看他很压抑，他说你们怎么校徽跟我们国旗一样？各位可能很压抑哈。对，你知道各位看一下这个，我们看到这个图这个是三军大学。以前叫现在叫国防大学，你知道什么资格才可以戴上这个徽章吗？要进过战院以上才够资格戴过这个，这是韩国的国旗那大家可能会很讶异，为什么我们军队里面要到那种这个战争学院那种层级以上，要校徽居然是用一个太极图？对，其实它有它的含义在里面。那时候我们军事思想其实有这个太极的观念在里面。大家看一下跟韩国有什么差别？第一个大家可以看到。这2个是左右并立的，黑白并立，就是我们军事来一定要讲究机正并用，对不对？攻守兼备，就是你攻中有守，守中有攻，对不对？这个有正无奇，事险即负；有奇无正，则这个遇袭即阻。所以说，一定军事用兵一定机正并用，攻守兼备，所以我们才会说是用这个太极图来代表这个含义。你看黑中有白，白中有黑。然后第2个来讲的话，黑白是并行的，它不是上下的，是并行。就是说我们黑白来讲，阴阳来讲，我们是平行的，我没有说是偏重于哪一边但是你看跟韩国来讲的话，区别差在哪里？第一个，它不是用黑白，它用红蓝2种颜色，红色代表是阳。蓝色代表是阴，这是他们自己国旗里面自己这样定义的。那你有没有发现，其实这2种颜色其实蛮对立的而且你这个跟这个8级太极图来讲，就是你没有来阴中有阳，阳中有阴，它就没有这个概念。所以当初他们是不是民族性格设计这个国旗的就有这个？那另外来讲，你可以看到我们的这种太极图是左右。它是上下，为什么上下你就觉得是一种，就是我不是压过你，就是你压过我嘛，那一定是对抗的一种形式。那中国人的哲学是讲究是并存，它是讲究上下对抗。那你看这个4个这4个是4卦也就是说，这边是天地
水火哈。你看到选了，我们是讲八卦，他又选了这4个卦，那你会觉得这4个卦之间好像又彼此互相在对立，不管天跟地，水跟火来讲都是对抗的形式。所以我个人是认为说是韩国的民族性，我们都知道是很刚强的、很强硬的。那会不会因为他们这种民族性格，就设计出来这种国旗这种就是很明显的对抗？那大概如果说是按照这种状况来讲，我觉得短期之间以这种民族性格来讲的话，可能很难求得一个这个朝野能够达成一个共识，可能是很难的。好，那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广告就会回来，带您继续讨论国际局势。欢迎回到新闻大白话。那么这期要带您讨论这美日之间的关系是不是有一点点微微的变化了呢？我们带您看到的是拜登呢，他党合并交易日铁跟美钢，说这违反正当的程序跟法律。因为拜登在1月3号的时候宣布，他要用保护国内工业的战略需要，阻止具有争议的美国钢铁以149亿的美元价格出售给日本制铁的交易。那么拜登声明，这一次的收购将使得美国成为最大的钢铁商生产之一，置于外国的控制之下，而且对于国家安全跟关键供应链会带来风险，也因此他要来阻挡。只不过你可以看到，日铁跟美钢都表示这样子的动作真的是很失望，而且说这明显已经违反了正当程序跟法律。他们甚至还发布了联合声明，说拜登总统的声明跟法令未提供国安问题的任何可靠证据，所以这根本就是一个政治决定，才不是什么国安的议题呢。但是现在确定封杀了，拜登宣布否决日本制铁收购美国钢铁的案子，所以日铁现在打算要来提起诉讼了。美国的总统拜登阻止美钢出售给日铁，钢铁工会则是说，我对我们的会员和我们的国家来说是正确跟安全的举措。但是美国阻止日本企业收购美钢，英国媒体就开酸了。金融时报怎么说？他说日本是美国的友岸外包贸易政策的最重要伙伴，但是美国既然以国家安全为由来阻止日本收购，那么暴露出友岸外包政策的缺陷，更反映出实在是要当美国的朋友好难好难，所以大家就觉得这个是不是酸度破表了呢？那么现在大家都说了，那中美关系有没有可能因为川普上任之后，马斯克来让他们两个成为他们两个之间的桥梁呢？美国专家呢，他认为川普的前半年对于美中的关系至关重要。基于现在美国跟中国互相不信任，在川普上任之后，双方不太可能达成大交易，所以如果呢能在川普上任半年之后达成一些中小协议就好了，就可以为以后更大的协议奠定基础。那么因此川普第2任的前半年对于美中关系来讲是至关重要的。而马斯克的角色又是什么呢？他说马斯克在头半年就要发挥他很关键的作用咯，要来决定双方是否能够达成某种安排，减少紧张的关系，为川普的后半段美中关系奠定一个建设性的基础。但是他觉得马斯克一定会参与其中啦，问题是川普多大程度上会听马斯克的呢？而且马斯克还可能推动中国的电动车、汽车电池到美国来设厂。那么现在特斯拉全球的交付量其实在去年是有下跌的状况的，只不过在中国大陆的65.7万辆销量却达到了历史新高。特斯拉呢是表示2024在中国的销量成长8.8%，达到了超过65.7万辆汽车的历史新高，在大陆竞争激烈的市场当中表现强劲，但其年度全球交付量却出现了首次下降，它的全球销量是下降到卖不到180万台，股价重挫6%。那么特斯拉第4季交付低于预期，全球首见下滑，而比亚迪再次夺得全球销售冠军。只不过现在不止在电动车之战，大家也更关注的是太空之战，尤其是中俄更紧密的结合呢，师徒角色互换。现在俄罗斯要靠中国帮忙推进这个发动机革新 AI 带来的新局面，因为中国现在发展了 AI 技术，正逐步成为俄罗斯
航空工业的重要合作伙伴。曾经依赖俄罗斯提供航空发动机的中国，现在反向输出技术，协助俄罗斯联合航空发动机集团公司进行一些技术的革新。隶属俄罗斯国家技术级的 UEC 学员，最近也在中国完成培训了，学习了这个 AI 技术要怎么样来优化航空发动机跟机器人的设计制造。这也是俄中呢合作深化的新阶段，目标是要在全球航空技术竞赛中提高竞争力。而且大陆一天完成了5项火箭引擎测试，奠定了2025的太空计划，甚至2025中国商业航太进入爆发期，可回收的火箭现在还要密集发射。那么商业航太作为大陆中央政策推动与地方经济成长的重要动能，今年将迎来几种型号可以回收的火箭密集首飞，包括了哪些？像是朱雀3号、利剑2号、天龙3号等等，都会成为市场跟政策共同关注的焦点。那么我们先来请教一下韩明哥，你怎么看这个美日这个钢铁这个问题哦？现在美国总统拜登怎么突然喊卡了呢？我跟你讲，就好像这个赖清德言必称民主，什么东西都是民主，没事还用更大的民主，我大你50的民主，还跟你拖。拜登在干嘛？你知道？拜登什么都是国家安全，反正这世界上任何事情，他要做的东西都跟国家安全有关。然后他现在制止这个日铁收购美铁。老实讲啦，全世界都知道日本根本就是一个被美国控制的国家。那请问一下，日本能够对美国产生什么国家安全威胁？你在胡说八道什么东西？实际上这在干嘛？你知道？这个其实就在讨好美铁的这些员工而已。哦，因为很简单，因为他一旦被日铁收购了，收购之后会发生什么事情？过去的一些冗员啊，一些可能业绩不佳的人啊，可能就会面临到被淘汰改组的命运。对，那所以你没看到拜登一发声明说制止这个合并案的时候，哇，他们的工会高兴得要死。为什么？保住饭碗了。对啊，所以这个就是美国堕落的象征啊。上次美国码头工人的时候，在抗议的时候，要求承诺什么？承诺以后不准进入全自动化的时代，也就是自动化机械不准来，你要保留给我们这个人工一碗饭吃。这就是美国人的想法啊！我既得利益啦，我不想放弃啊，这些东西就是要给我啊，你政府就是要照顾我。所以媒体也是一样啊，我就是还是要用我原来那一套，就算亏钱是你家的事，跟我没关系，我薪水还是要领。那请问一下，这样美国怎么可能会进步？你就永远被这些人卡死啊！所以美国人这样做，老实讲，之前我们上一节不是讲说什么东西，什么大陆喜欢看到，觉得南韩这样状况很好吗？不是，大陆真正喜欢看到的是美国人这样，你拒绝进步，那最好啊，你拒绝进步，我就可以进步啊，我就可以拉近跟你的距离，甚至超越你，这才是大陆真正想的事情啊！所以美国人就继续这样干吧。那马斯克到底能够在中美交流之间发挥什么样的动作？其实很多人都在看，对，因为到目前为止，就是马斯克至少跟川普之间交情还维持的都还不错，那他也发挥了很多影响力，甚至有一些共和党内部的一些案子还经过他的强力压制挡掉了。那当然，川普也不是完全任他宰割，川普也是有自己的看法。可是最近一些关于马斯克的一些小道消息到处在传，比如说他住在海湖庄园，什么一个晚上多少钱？然后呢，还颐指气使2000块美金啊！然后颐指气使说什么要那个厨子煮东西给他吃。我一个晚上花6万块钱，我叫人家煮东西给我吃，是怎样？有什么问题吗？而且2000块美元对他来讲很多吗？有人去帮他算过，他每秒钟赚5000块美金。哇，每一秒？对啊，所以2000块算什么？对啊，所以你们这些人到底在胡说八道？我觉得要黑马斯克也要黑的有道理一点嘛，你黑这种东西莫名其妙。我这么有钱呢，我请个厨子帮我煮点东西帮我吃犯法，所以到底在干什么？所以我真的觉得中美未来会怎么样，我真的不知道。那马斯克能够发挥多大能力，一切都要等川普上台之后再说。那我们来请教一下杨老师，你又是怎么看呢？你知道日铁，它其实在各个民间民营的钢铁，就是全世界民营钢铁当中，它每一吨的获利的能力是非常高的，远高于美钢3倍。美钢在2003年的时候，就2年前呢，它其实就已经是经营不善，而且是寻求就是出售。那个时候估的市值是50亿美元，而现在日铁愿意这已经是去年的事哈，
在去年应该是8月、9月的时候，愿意用140亿美元去买美钢，美钢开所有的股东会，连那个买美钢股票的小股东都出来，100%投票赞成，愿意出售美钢给玉铁。这样子的一种就是结合在一起的时候，可以让这2个公司加起来的生产量提高，变成大概全世界第3还是第4的大钢铁厂。这个其实是对2个钢铁厂、对美日都会有帮助的。日铁为了完成这样子的一个并购，他还把他在中国50年的业务，然后跟宝钢合作20年的合作的钢厂，而这个钢厂是帮本田、丰田做车体的，在中国大陆，把它完全结束掉。卖给宝钢，因为他知道拜登不喜欢你来买我美国的企业，结果你在中国也有投资，所以他刻意，而且这是日本的日铁公司哦，他在这样子一个安排之下，地缘政治影响到商业的决策这么深刻的之下，他这么配合，结果呢被拜登给否决掉。这是一种民粹跟保护主义，的这种最高潮，也就是说。其实他完全不顾虑到这个公司他将来的经营，他能继续的经营下去吗？他将来的员工是不是面临到更大的问题？美国还可以有这种就是终身雇佣制吗？没有这种事情。但对政治而言，他完全不顾。所以选举之前，那也许你可以说因为选举的关系吧，但选举之后，拜登还是如此。所以拜登呢，我们现在真的是了解他，他真的就是一个只顾民生、这个 reputation。不重实质的，那喜欢虚假，然后呢不重就是真正的内涵。那我是觉得马斯克的这个能不能在中美之间扮演一个就是角色我觉得一定会有，但是阶段性、项目性这个要有所理解。可能刚开始的阶段的时候呢，他可能会扮演一个避免中美一下子就变成冲突爆发。而可能是针对关税、EV 或者是这些项目开始在进行这种交手，这都正常。但是呢，马斯克在哪些项目可能会有影响呢？我觉得他一定会在电动车这个项目去保持他的距离，因为他自己在做这方面的业务。所以马斯克会不会将来在中美之间扮演一个重要桥梁？如果真的有的话，我觉得台面下的桥梁的角色可能会比台面上更为明显。请教一下厉将军怎么看太空之战？太空之战大家都很有兴趣这个我特别要讲，当中国大陆以前来讲的话，有关科技方面、机械方面很多东西都是跟苏联学习的。对，我举2个最简单的例子像解放军现在最新的战机歼20来讲，它原来用的发动机就是用苏联的发动机俄罗斯的发动机的，叫 AL-31那后来来讲的话，大家都知道这个。歼20来讲的话，它后来就用自己国产的叫涡扇10，那推力更大，用的时间更久。那甚至于进步到涡扇15，都是它自己国产的。那运20的运输机也是一样，它刚开始也是用俄罗斯装俄罗斯的这种引擎发动机，叫做 ABCD 的 D-30 KP 这种发动机。那现在来讲，它用自己的就都叫用中国的名称叫涡扇20，它就配合运20，所以装上涡扇20。所以各种战役，那现在来讲最新的歼轰36也应该也是用自己的发动机。那除此之外来讲的话，其实对太空科技，其实以后未来很重要一件事情就是太空卫星你怎么样？这个卫星我们都知道，太空来讲，如果说是将来走到6G 的时代，一定要发射这个星链太空卫星嘛。但你要知道，这个太空卫星不是说是一摆上去以后就长久不掉，它会掉下来的，你必须要随时补充、随时更换。所以那个火箭就很重要。那你怎么样让这个火箭上去之后，把卫星放完以后，跟货车一样再开回来，我再把下一批卫星装上去，再飞上去，就是让这个火箭能够重复使用，那我成本就可以降低嘛，我就可以随时补充这个我损落的卫星或现在要部署的卫星。那天空中的如果说将来要发展卫星，人家估计过可能好几万颗的卫星要部署这么多，所以运量要很大。那现在来讲可以做到这种，将这火箭上去以后再回收，只有2个，一个是就是马斯克的 SpaceX，那我们看到那个它的回收技术什么也是非常有趣的，它必须要回到它这个放上去以后，必须要回到它原来的发射台，要用筷子夹住的方式，用2根把它夹住
好，其实呢，川普即将要就任了，20号要上任，但是呢，下个星期他可能得先过一关，哪一关来封口费案？封口费案呢，现在下个星期就即将要宣判了，到底会不会变成第一位有刑事记录的总统？好，毕竟呢，这个是刑事罪，可是呢，现在法官的讲法是说，不管是怎么样啦，不会判他入狱，这是一个。那有可能呢，说是无条件开释，什么意思？就是 unconditional discharge 的原因呢，就是因为现在他要贵为总统了嘛，你要真的是把他给弄进去或怎么样，他20号没办法就职，这不也就是闹得大家很尴尬吗？好，可是这个案子下个星期即将在纽约这边要宣布。那在他就职之前也发生了一件事情，这个是前总统卡特离世，结果呢，卡特离世之后，举国哀悼降半旗之后，拜登的讲法是说，这个降半旗因为下个星期也要国葬嘛，那他认为降半旗，他宣布了是要降半旗30天，也就是1个月不就是刚好他就职当天还在降半旗吗？川普就讲说，你这个是怎样？哎呦，民主党人对于这件事情就感到飘飘然，弄我是不是？好，心里面是这样讲嘛，什么意思？对不对？他说卡特离世我也会参加国葬啊，可问题是，这个是不是故意给我难看30天？好，那另一件事情呢，则是它内部也有一些问题，包括说呢，这个共和党里面有极右派势力，那本身呢，对于强生基本上可能也不是太满意，可是呢，现在强生连任众议院议长是已经成功了。川普的讲法是说呢，这个是未来光明的一个征兆啦。那基本上呢，现在强生处理在拨款案的时候，曾经把他给惹怒，可是他给他一点 favor， 帮他瞧成功。那以后是不是川普讲话就力道会更强了呢？川普现在呢，很多作为你会发现开始跟之前有点不一样咯。以前他说 H1B 这个是叫去美国工作，你就可以申请 H1B 签证，那是给专业人士使用的。本来呢，他的讲法是说，这个呢不是高技能，也不是移民，是从国外进口临时的外国工人取代我们美国工人等于就完全不行。可是他现在讲法是，我们需要聪明人进到我们国家，我们要拥有以前从未拥有的工作换句话说，就是那些晶片产业需要卖肝卖血的，不就是都要让这些外国的聪明人来做吗？那再来是什么？再来是他先前不是说要买格陵兰吗？那也真的是惹怒了一些人，牵动了一些地缘政治，包括了现在呢，格陵兰当地的总理必须理解一件事情，外交上面他跟着丹麦，可是呢，他们实际是独立自主的。但他说了这件事情，让他们认为该是时候脱离丹麦独立了啦。那毕竟呢，就是没有办法造成一个全然平等的处境嘛。那欧洲这边有点问题。好，英国呢？英国他自己说英国犯大错，原因是因为英国干嘛发展风电？我们应该一起来开发北海油田呢？你看他自己开始在区域上面已经开始想要到北海那一块，或者是在极地这一块，他开始有点布局咯。可是呢，这一些是什么？跟能源有关系。因为呢，在之后他有这个 MAGA 经济学，专家并不是看好，因为担心有一些包括可能是政策关税上面会造成全球性的停滞性的通膨，而且呢，美债今年呢基本上状况好像不是太好，3兆的债务即将要到期，那包括利息钱，包括你现在要怎么样来把那些债务给还，你必须还是要定期摊还嘛，所以外媒开始有人小心2025年美债会有风险，这个呢，基本上大家是已经开始有这样子的一个赤字等等的问题，对于美国信心的问题开始提出了。川普要上任之后呢，在意大利这边开始讲了，马斯克是时代的伟人呐，但是呢，马斯克以后会扮演什么样的角色还不知道，因为看 H1B 现在跟马斯克感觉意见就有点不太一样了嘛，对不对？那76岁的母亲，她现在是大陆的网红，代言接到手软。最主要的原因呢，就是因为她本身呢本来就是一个 model， 那目前呢她有很多的代言，你现在所画面上看到的都是她代言的产品跟广告。可是也因为她是在大陆这边发展，所以她现在对于大陆的包括大陆的道路啊、隧道啊、建筑啊、基础设施，她基本上都是持一个蛮肯定的态度，只是未来跟对岸的关系，跟美中台之间的距离，马斯克基本上呢，先前也开始对台湾本来是有很多好感，后来呢说我们要变成对岸一个区之后，赖政府这边就不是很开心，不是很欢迎他了。那到底要怎么样变成一个
私人管道吗？还是说川普会自己来瞧三方之间的这个三角形的距离呢？这个是大家，特别是身在台湾的我们非常在意的一件事情。回过头来请教一下帅将军，你怎么样来看？好，川普呢现在下个星期封口费案即将会宣判。不会入狱啦，但是如果有定罪的话，那就是第一位有刑事记录的总统。封口案当然现在不会做他入狱了，但4年后呢？各位想一想，什么？这4年后呢？你下任呢，可不可以再起诉了？等一下。哎，对，所以这个问题大家暂时不必看它。第二个，这川普实在有点疯了，为了证明他最有的正当性，去批评英国，你不要搞风电了，你应该开放北海油田了，就是来。其实他讲英国是给自己做一个自我辩护的挖石油，我根本不承认气候变迁呐，所以他是这个意思。第三一个美债啊，我跟你讲，美国耍赖的时候你也拿他没办法。当初黄金跟这个美钞是挂钩的，他可以断然拒绝。现在美债它延期嘛，我现在不还嘛，但是通膨是一定起来。对啊，所以他为了这个，我上次在你这边也讲过，他3大选举主张都会打折扣的，因为你说把所有移民赶走，加州好多个州农场的工人是移民啊，是这个低贱的工作，比较没人要做的，都是这些工人移民来做啊，所以川普现在又讲什么话呢？这个有这个工作我会留一点，我早就讲嘛，他只能驱逐一部象征嘛。第二个，欢迎聪明人，就是针对台积电讲的嘛。台积电也愿意去啊，有绿卡可拿，儿女读美国学校，对，我有认识，这就是聪明人嘛，对不对？另外，马斯克，我跟你讲，马斯克现在他不管他妈妈在中国有多红，对，他在等一个时间，等到中美2个4年内打得精疲力尽的时候，他是不是当然的候选人？第一个，他有钱，川普能选上。跟钱有没有关系？媒体是可以买的嘛，对不对？第三个，他有创造力啊，你谁也不能否认他有创造力。第三个，他经济搞得不错啊，所以也不要小看马斯克。现在有人给他扣帽子，说他是跟川普要会闹什么玩意，要分家。川普像总统，就是因为他有这个潜力吧。哦，所以他你之后要选总统啊？你怎么知道4年？反正川普不能连任嘛。是，如果说是这样子的话，因为呢也很多人在讲啦，川普现在他基本上找那个副总统，就是希望副总统能够来帮忙一下他的儿子，或者是呢他有其他媳妇等等，他还是有一些政治的想法。但是呢，回过头来，我们想请教一下帅将军，你怎么样来看？因为现在呢，他其实也开始在油田的这一块，他开始动了一些想法。对啊，油田，因为美国根本发展电动汽车的条件不成熟嘛，电池没有，自动化的东西没有，充电桩没有，所以它还是要维持油电混合车。那油电混合车，美国现在油气卖给欧洲赚很多啊，4倍价钱呢。那油气的产生跟油有关系啊，它不多开采油田，哪来那么多油气啊？又有油又有油气，他想在这个上面发财啊，因为他知道通膨会影响它，对不对？那他必须要搞到更多的钱来做补贴。那钱从保护费、军售、卖油，对不对？现在你看，欧洲已经花4倍价钱跟他进口油气了。他不惜让乌克兰断油路，乌克兰每年可以收过境费啊，但是他可以补贴乌克兰油气。你那点损失过路费，我补贴给你。反正欧洲赚油气钱赚得满盆满钵。那为了除了自己家开油页岩以外，北海油田也是很大一个油源来源。那下面一步，英国愿不愿意分享北海油田，让美国先进来插一咖嘞？我跟你讲，生意人呢，到处看的都是商机啊。赚钱是他唯一的专长。你知道吧？所以处理危机，你看他。开口的3大条件都就现在有点退缩啊。对，聪明人进来，H1 的人可以留下，对不对？油政策，对不对？都是这样子吧。好，你拿商人去看他，8、9不离十。拿商人去看他，格陵兰岛其实也跟商人有关系。当时这样一喊一喊之后，你看看现在开始可能有其他的空间。来请教一下袁老师。讲一讲封口费哈，这个案件实在太精彩了。我跟你讲，这个女主角叫 Stormy Daniels， 对啊。
这个我为了了解一下 Stormy Daniels， 看了一下这个特殊的网站呢，确实是蛮 hot 的啊。这个川普呢非常丢脸，这个事情呢本身呢，因为川普这个律师叫 Cohen 呢，他的$13万是人家的捐的款了，他拿来直接给了这个 Stormy Daniels， 叫他不要讲话，这个叫封口费，叫 husk money 啊。这个是我觉得川普这个人呢，他是又笨又坏啊，但是他其实道德上非常低下了就什么人都不放过。但大家凭想象就知道这件事情的话呢，就对美国来讲真是超级丢脸。那居然还选上总统，所以说呢，这个对他来讲我觉得这个法官呢，就做事情不会让他坐牢，但是要宣判的意思就让他丢脸，在就任之前的丢脸。所以川普本身呢耿耿于怀，因为川普这个人呢，其实呢，他对自己是不太管，对家庭管得很严的。川普的小孩还有讲着叫他那个小孩叫拜伦要准备接棒不过那个马斯克因为他不是在美国出生的，当美国希望是0了不过这个就是他自己有的想法，他搞一个傀儡出来是没有问题的另外我要强调一下这个有关 H1B 的签证，这个我们这一代长大的人太熟了。我们太熟了，因为我朋友留在美国，全部都是到了美国留学以后换签证，换签证从 F1 签证换成 H1B 这个太熟了我这个原来川普讲这个意思呢，会说其实 H1B 的签证的话呢，大概要等个4-5年的时间要做这个廉价劳工，就不是这个能力所以说 H1 签证其实讲起来对你的能力来讲，就跟你的薪水来讲不太成比例，但是关键是它可以改。原来学生签证要改的话，一定要先换成 H 签证。那这个其实做法上来讲，现在马斯克，川普什么都听马斯克。马斯克当年呢，就是他是南非人，又跑跟他妈妈到加拿大人，然后又到了美国去的话，就是拿 H1B 进去的。对所以说基于这个缘故那马斯克讲的立场，我觉得马斯克跟川普之间的讲法到目前为止，川普非常大声但是呢，这个马斯克本身的话声量也不弱马斯克就分析给他听就说我们现在的话呢，非法移民赶走了，那你美国的人才本身来讲，我跟你讲，美国最大弱点在哪里美国最大弱点就是美国学校里头学数学都觉得难得要死H1B 就是靠数学好的人所以大家心里，我现在讲，因为我是在那个时代中长大的，因为数学好的人的话呢，就是到美国申请 H1B， 大家都读 Computer Science 嘛，只有我一个人读了哲学所以说我心里感触就非常强烈另外的话，我要讲到这个 MAGA 就让美国再次伟大的经济学一定失败如果 MAGA 的经济学里面的内容非常多了就是什么关税当武器什么的，一定失败。如果说 MAGA 搞了，结果经济成功的话，所有的经济系都应该废除掉，所有的经济学理论都应该废除掉为什么呢？因为呢 ，MAGA 里面强调了一个最重要的点，就是说任何事情动不动就是关税，拿关税当武器，关税当武器，你大家要了解关税什么意思？关税的意思就是说是把门关起来我们自己生产卖给自己，外国东西都不要进来。你认为可能吗？美国为什么要支持自由贸易？为什么要支持这个北美这个贸易协定？美国为什么要支持 WTO？ 美国人基本上就印出来美钞，然后出去一个纸0.02美分的这种价钱跟你换2条牛仔裤，何乐而不为那现在怎么可能把门关起来，用这个关税的方式不要自由贸易流通，要美国自己生产一切？美国连数学都不学了，哪有办法来生产这些东西开玩笑 ，H1B 是国本马斯克讲，大家去看一下，马斯克讲 H1B 对美国多重要你讲的没错了，但是这个世界是骗子当道，没有一个不成功的。我跟你讲我对我的生命呼喊来请教一下大钟老师。那个美中会不会有这个秘密管道？我觉得应该是会的。假设我是北京，假设我是川普，应该会。因为乍看起来，目前川普所提名的国安团队看起来都是满朝尽是对中强硬派。是，但只有川普自己是比较重交易的。对，他看起来强硬，可是有时候强硬可能是谈判的筹码，或是策略，或是姿态。所以我觉得会不会，而且再加上川普，他1.0。刚当选的时候，其实北京就尝试想要建立跟川普的直通管道。当然，我们都知道，那要看川普最信任是谁。当时川普最信任是家人、女儿、女婿。对，那我觉得现在当然马斯克也是可能大家所谈论的一个点。那再看一下在川普1.0之前，其实美中之间的对话管道好多有人统计将近上百个，各个领域里面都有，从高中低各个层级。可是川普4年任内其实很惨的川普在2017年4月份，当时他跟习近平谈得很高兴，海湖庄园峰会，他们说要建立4个支柱外交、安全、经贸、人文、法治合作。但这4个支柱只有在2017年谈过1次，2018年只有安全支柱谈过1次就没有了。
然后呢，美中之间在川普任内又说要建立什么参谋首长的对话机制，也只开过一次，也就没有。这就是川普1.0的状况。但拜登任内，我觉得有个地方可以给我们做借鉴。拜登看起来是把所有的管道都恢复，但拜登有个很特别的地方是，他有建立跟习近平之间的叫做战略沟通。这个管道比较私密。外界知不知道？知道，但细节呢？直到《金融时报》的这披露之后才知道。哦，布林肯对不起，苏利文跟王毅在4次，从维也纳，对，从曼谷，到所谓的马尔地夫，对不起，马耳他，最后到北京4次，而且是人数很少，很私密，谈很多的东西。我觉得，假设我现在是北京，或是我是川普，我觉得除了台面上这些既定的这个支持管道之外，我会想要尝试一个比较私密的，能够真正谈事情的管道来作为一个辅助跟沟通。我觉得这样状况其实非常非常有可能的。所以从川普1.0到拜登到川普2.0，我觉得很多事情可以借鉴。但我自己非常信任非常相信私人管道双方都有这样的企图心，否则如果光靠官方，可能谈不出太多的一个结果。好，其实呢，我们也要看看，现在川普要就任了哈，大家比较关注的就是他就任之后，本来说当选的第一天就要停止的这个俄乌战，到底什么时候会停？泽伦斯基的讲法是，川普很无常，就是今天讲那样，明天讲那样，叫无常嘛。可是也很强势，就是任性的意思。他认为啦，无常跟强势也许可以帮忙来结束俄乌战争，可能热战的阶段已经可以很快结束了。但是呢，现在在法国这边的一个特训部队却出现了一些问题，什么问题？就是人都走起啊！既然呢这些人通通都有逃兵，还要启动调查，议员就直接讲了，说呢基本上啦，法国是很努力的，希望让我们变得专业，但问题是我们有很多糟糕的军事决策，什么意思？是不是前线的这些信心没有办法给后面正在训练、即将要上前线的这些战士们努力信心，想要往前为国家奋战呢？目前乌军呢4.3万人阵亡，逃兵超过了9万人。当局是已经讲了，如果你愿意回来的话，我们前嫌不计。可问题是，到底有没有人愿意回到战场呢？你再看反面来说，俄军的部分呢，现在也有43万人是用性命这个换取了4168平方公里的乌克兰领土。好，这个呢是目前最新的一个美国智库的统计，双方基本上损员都非常的惨重，但是这场仗还要不要继续打下去？看起来在俄罗斯这边，他们的战力或者是后备军援是相对比较充足的。乌克兰这里呢，则讲了，说支持啦，欧洲部队可以进来我们里面。目前呢，只有法国是不够的，希望呢有1-2个国家一起进来。这个算什么？这个算是说找一个努力的方向吗？因为川普看起来即将要走了嘛，我总得从欧洲这边找一点大哥来帮忙挺一下。法国其实现在呢，算是还蛮想当欧洲大哥的。好，原因是因为呢，他也给了他最新版的幻象战机，这个是比他们先前给他的这个 F-16，美国给的 F-16还要来的更新一些些。好，可是呢，这俄罗斯这边也收了14批的新战机，这是来自保加利亚军事这边的一个消息。他们讲到说，不只是收到新战机，而且产能呢还持续的扩大，这里面呢还包括了苏57 5代战机，或者是6批的苏34的轰炸机等等等。等于说呢，它不断的有新血在投入。不止如此，他们在 AI 上面现在呢，则是已经跟中方讲好了，要一起来发展新的 AI。那有人就这样讲了，这个叫做师徒角色互换。以前呢，中方这边在发展科技的时候，可能很多要请俄罗斯帮忙，但是在 AI 这个领域，目前看起来确实中国是走在前头的。而与此同时，大家要问的是，俄罗斯在下一个俄乌战场的这个阶段，会希望有多少的盟友来加入？目前朝鲜军是已经到了前面去了，但是呢，说有机密文件曝光，说如果跟北约开战的话，他马上要去打日本跟韩国，因为呢就可以把北京给拖下水。毕竟呢，那个叫邻国，就是希望呢让北京也一起进来这个局里头。可是，在东北亚的这一块，目前想进到局里头的可能还有谁？还有西班牙。西班牙舰队2050呢，现在说他们要重返这个大航海的荣耀，开始要建造8艘近海的巡逻舰等等，甚至呢要满足北约的联合防卫任务需求。而大陆的红旗22呢，则是要造这个
北约的门口，就是塞尔维亚这里，先前已经买了，但是呢，他们现在要开始正式的进入到部署，而且使用的阶段。那另外在北边一点点的卢卡申科，则是选总统之前要去中国访问，很少人是在自己要选举之前还要做这么样一个重大的外交。他的讲法是因为跟中方合作。他叫你去，他有机会让你去，不去吗？这是伟大的事情啊！这个会面跟一般的会面不一样，牵扯到是我们国家的未来。这个在白俄这个部分呢，基本上跟俄罗斯一直以来都是铁杆兄弟来着。那现在呢，包括了俄罗斯，包括了白俄，包括了中方，甚至他们开始有一个新的战略布局的时候，我们就要看看欧洲的这场战争。请教一下帅将军，您会怎么看？泽伦斯基目前看起来虽然说希望川普帮忙，但是好像更寄望于欧洲。欧洲实在是寄望不得了，欲振乏力嘛。你看以前不是有 F-16援助乌克兰？到现在没有办法发挥任何一点战力，对，因为什么呢？乌克兰以前开俄式的战机，现在开美式的就训练不出来，是那个幻象更复杂，幻象比美式那个 F-16还要复杂，所以你说，就算给你飞机，你什么时候训练飞行员出来？这个对俄乌战争来讲没有帮忙，只是一个声势上的问题。第二个，法国有没有能力干预？法国也没有能力干预。现在美国为什么要给波兰这些防空飞弹呢，或者是飞弹呢？因为波兰是最怕乌克兰垮了以后，俄罗斯又去打到波兰。因为波兰跟俄罗斯是有深仇大恨的。当年在苏联的控制之下，波兰吃了不少苦头的了。所以现在整个欧洲来讲，最担心的是乌克兰这次兵败以后啊，是不是会威胁到他们？所以他们采取的行为都是防御性的。所以西班牙要搅局，他门儿没有，他搞的是巡防舰、近岸防卫舰。换句话说，欧洲说，美国如果不挺，那欧洲就要自己担任防卫任务。担任防卫任务的话，你要发展战机、发展导弹、发展海军舰，哪里是一蹴而成的呢？所以这个问题。俄罗斯现在的态度就是说，在停火之前，我能占多大的地盘就占多大的地盘。所以从现在开始猛攻红军村啦，这个很多地方就发起激烈战斗。红军在外面都集结7万人了。又换句话说，在我停火之前，我拿到完完整整的战略缓冲区。对，很早以前，在2年前我就讲，战略缓冲区就是欧瓦和这个乌东地区。所以他现在还有些地方还没有完成。所以这个战争，俄国施的力量不会低，加上俄国现在又开始在把自己的战机系统又在加强，因为俄罗斯在俄乌战场上空优是很大的优势，那乌克兰是能得到一些无人机可以反击俄罗斯，但是空军的战机才是主导这个战场最终的东西，因为乌克兰并没有大量的无人机，也没有先进的无人机，所以俄乌战场会拖一下。但是能不能拖到今年夏天？不可能，在今年冬天大概大势就已经看得出来了。因为红军村一打下来，一马平川，可以到基辅，也可以收复整个乌东。白俄罗斯的态度也是在观望中间。我就很早就说，白俄罗斯是俄罗斯的铁杆兄弟啊。从打到现在没看他出兵呢，没有出兵呢，还不如朝鲜呢。对不对？高丽棒子，坚果树是要送去了。对，所以白俄罗斯也蛮狡猾的，对不对？他干嘛一出兵就要死人了？对，要花钱了，要死多少人呢？对，所以俄罗斯这个时候计划里面有打日本跟韩国，那是计划，因为这个时候在开辟第2个战场，对俄罗斯来讲力有未逮。他目的是诱惑中国下来，中国更聪明了，我干嘛跟你去打日本的、打韩国了？对，不可能。所以这个计划我讲是胎死腹中的计划了。只是嘴巴讲的，对，跟中国拉拢没关系。我告诉你，中国历来的敌人都是自己的邻居。你想一想，日本不是从明朝就开始在搞，俄罗斯难道不是吗？是，对不对？西伯利亚一直往这边延伸，我们丢了多少土地啊？江东64屯、唐努乌梁山，这个大兴安岭丢的很大一块地，所以今天俄罗斯跟你好是被迫。被美国这样搞法，他给你背靠背，而且中乌吉铁路开，他心里很不爽的。这是我家的后院呢，3公672飞啊，这给你搞去了，那还行。所以
问题就是说，等俄罗斯哪天再崛起的时候，它跟中国的冲突还会有。所以美国就在看嘛，基辛格不是密使。我跟你讲，川普一定有密使。那个两国元首见面开天窗不行啊，不可能，一定要试探你的底线，我的底线，讲出来话大家相信，要不然两个当场翻脸是很丢脸的事情。但是密使会很密，就是不是很张扬的，也不是公开的，也不是什么官方人员，总有。所以密使看起来应该也不会是马斯克，因为他没那么密，大家都知道他跟他很好，他在中国有很多的生意。我们先进广告，等等回来继续来说。蒋经国时代不是。好，我们讲到俄乌战，现在到底寄望于谁？请教袁老师。我反对川普讲的每一句话，不过我赞成他讲的这句话，就是俄乌之间的冲突太疯狂了，根本就不应该发生。他讲的实在是一个道理啊！这个事情拖了这么久，大家心里看得很明白。我们这2-3年来的话呢，几乎每个节目都在评论这件事情。当然，评论这件事情的话呢，大家要铭记在心啊。这个历史中的错误啊，因见不远啊。大家要了解，战争是非常可怕的。我们常常会强调说是2-3年前还流行讲今日乌克兰，明日台湾啊，这种事情绝对不可以发生的。现在乌克兰的情况非常惨啊，就是说是这个有逃兵的话一点都不意外啊，因为大家前阵子看到一个影片啊，就是说有一个乌克兰士兵对一个俄罗斯的士兵讲说：“你赶快把我杀了吧，我实在太痛苦了。”我看到这个我自己就觉得很难过啊。我必须要坦白强调一件事情啊，是这个俄罗斯人跟乌克兰人，他们原来都会讲俄罗斯语啊，他们基本上是同一种人啊。泽连斯基原来在爆发冲突之前还不太会讲乌克兰语的啊，就是这个很像是我们在台湾的情况啊，就大陆人、台湾人没有什么分的，这个就是内战，就是对于俄乌之间冲突最惨的就是内战，他们语言相通的。我们看了所有的影片当中，乌克兰的士兵问到这个他们被占领区的老太婆的话呢，老太婆会拿出红军的旗子啊，那这是一个非常惨的事情。这个里面的话呢，我们不用多讲，要讲的话呢，就是说是欧洲很多国家啊，就是说站着讲话不腰疼啊，就是看着人家在那边闹啊，然后尤其是法国啊，这个法国的话是很荒唐的，提供一大堆武器，希望他冲突不要结束。法国是想借这个机会凸显自己国家的主要的影响力啊，实际上啊，但是我觉得说今天这个消息里面最荒唐的是西班牙了，西班牙的无敌舰队叫阿拉马达啊，这个我们为什么呢？就是对于政治哲学有兴趣的人都知道，这个英国跟西班牙，英国把这个阿拉马达在1588年击败的时候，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人物啊，叫霍布斯是在那一年出生的啦。啊，英国本来会觉得无敌舰队真的无敌吗？后来发觉就不行嘛，就16世纪的西班牙都被打败了，现在的话啊，还想来参与这个跟俄罗斯什么的。俄罗斯你要了解，俄罗斯本来是军备出口大国啊，非常重要的。就是说，世界上的军备的话呢，购买当中，美国35%，俄罗斯原来有20%啊，它是一个非常强大的武器系统。不过这里面我看到的消息，就俄罗斯的话呢，现在居然要请教中国的发动机的技术、AI 的技术，这说明了什么？这个说明的话呢，中国真的是摆脱了山寨版的这种效应啊。实际上不但有自己的创新技术，而且的话呢，适度的还能够对于其他先进的国家提供一些技术。那么这个当中的话呢，对中国来讲的话呢，他当然很不愿意被卷入俄乌之间的冲突啊。但是实力摆在那里嘛，就是从实力的地位出发讲话的话呢，那么就是俄罗斯本身来讲跟中国之间的就是说背靠背没有上限，其实是很有意义的。对于这个目前为止的话呢，美国啊、西方很想把中国拉进这场冲突当中，但是中国本身来讲非常聪明啊，不愿意涉及到这种实际上会发生的情况。对于这件事情的话呢，要了解这种智慧，我们几乎每个人都有。这是中国人就这个隔壁的打架的话，你原则上就永远不要说话，小孩都懂啊，爸爸妈妈谁比较好都说一样好啊，哎，这个大家都懂啊。好，我们先进广告，好，等等回来请大钟老师总结。泽连斯基可以知道，从战争开打，他原本立场很强硬啊，就是要俄罗斯撤军，要恢复领土，要维护主权，还有安全保障。但是他的立场已经有一些松动，什么时候松动？其实就是在美国总统大选揭晓之后，他在对媒体公开讲话方面已经有比较不一样的弹性。第一个就是说已经被占据的大概有20%的土地，他说未来希望透过外交能够把它拿回来，但大家都知道怎么可能。
第二个是那其他的土地呢，他希望能够纳入到北约的保护伞。但是我们知道这个跟普丁的这个想法差距还是非常非常大，因为普丁基本上他打了半天，他希望是就地合法化，希望国际社会去认。第二个是他希望乌克兰能够保证你永远不寻求北约的会籍。是。第三个很重要的地方是，你也要放西方国家，既然我们要停战，要放弃2014年之后对我所有的制裁。所以我觉得未来的关键在于说，仗一定会有停的那一天，会有先停火，再停战，再有一些和平的协定。